Hello, Sammy. Hello, 我是丽，我们是阿咪阿多丽。今天要来到教大家怎么样用日文骂人哦。常常大概一万年以来都一直被提起的问题，就是日文没有 fuck you 跟 fuck， 对，没有脏话。没有 fuck you mother， 没有，对，没有 f word 什么的，对，对，就所以它没有一个完全对应的字，对啊，它没有，对，就你翻不过来，没错，但是他们还是有非常非常非常多骂人的字眼，然后我们也没有办法找到全部啦，对，在那个讲别人坏话，在暗地里骂的时候，那用的词汇就是会比较强烈，对对，会比较，所以大部分都是所谓的タゲ口，就是背后关系能骂的词汇。バカ、蠢蛋、アホ、阿呆、ドジ，也是呆，就是丢三落四，少一根筋，不大，猪、杂果、杂鱼，杂鱼会讲中文会讲杂鱼，杂碎啊，对。或是烂咖，烂咖，塔果，章鱼，或者还好啊。可是我老公会用塔果，塔果，他就说塔果酒，塔果酒，酒是什么？塔果酒还蛮可爱的。酒是什么？酒应该是爱称吧。哦，就是塔果酒，对，就是那个人也是纯纯的，塔果的嘴，哦，就是纯纯的感觉。哎，伊藤好好会骂人哦，他是骂人界的天才啊。好了，继续，好，好，蓬果子。呆瓜、呆蠢啊，没路用，没路用，对啦，没路用。裤子砸碎，卡死人渣，嚯，咳嗽，粪，粪，便，嗯狗，大便，磨牙西，豆芽菜，我当过纳斯，茄子呆，多得嘎巴加，白痴，呆公。呆公其实是还有白萝卜，那萝卜腿也可以说呆公，对。畜生，畜生，空畜生，这个畜生，この野郎，这个野狼，バカ野郎，这个混账，ふぬけ，没有内涵，对啦，因为没有ふぬけ内心，たわけ，蠢，好多蠢哦，こしぬけ每种，对每种。马努给，蠢，有大喽，蠢，吉吉，老黄灯，老黄灯，爸爸，女的老黄灯，对，还有，接下来是形容词，吉比，矮冬瓜 ，deb， 胖嘟嘟，胖嘟嘟也太可爱了，胖子，对 ，catch， 小气鬼，不是，丑八怪，咖喱，瘦巴巴。哈给秃子塞爹大烂人黑大克索技术很差黑博也是很差差劲差劲ムカつく超令人不爽的落ちこぼれ失败 loser 啦 loser 对 loser 甘ったれ太天真太傻太天真なめくさって装逼自大装逼自大还是有非常的多竹繁不及被宰。我自己呢，很常用ムカツク。ムカツクは、ムカツイだ。ムカツク还蛮常用。就是超级不爽的，每次天天都在不爽。其实我还蛮常用ナメテ。其实真的会用就是你是对着鼻，你是直接不是直接说吧？当然不是直接说，就是抱怨的时候，或者是跟对，或者是跟第三者说。对，看不起我。对啊，应该是说就是他以为他是谁？对，你以为你是谁？你以为是谁？对，老娘，你要想你对的是老娘。那你还有什么常用的？我。ナメてんの，ナメてんの还蛮常用。我觉得这就好你哦。ムカツク真的蛮我，然后ナメてんの真的蛮你。真的吗？就是我是一个很常不爽的人啊，你不觉得吗？所以我是一个一遇到不爽就立马就发泄。啊，对。然后其实我们都没有提到，我还蛮常骂ルセ。对
对对，五岁五岁超长，而且现在最近有一首歌叫做五岁五岁五岁，就是超死人的，烦死了、啊。还有五在是吗？对，然后还有五在，然后加一个小促音这样子。五在，对。对，我还蛮常用五杂、欸、啊，超常用！我刚才就有传到五杂。对啊，五杂很常用啊。对对对，就觉得很就烦烦烦烦，对，很烦，每件事都烦烦烦这样子。对，所以那首歌超级，那首歌也很舒压。那首歌超舒压，而且超唱得好好，非常舒压。不想用一些八嘎这么简单的字来形容别人的八嘎，因为其实八嘎有时候会有。可爱的成分在里面，而且甚至有时候有些称赞，是比如说，如果你是公司内部，然后某他在谈论某一个人，而且是公开谈论，他说啊，爱吃八嘎的八嘎，就是其实反而是称赞，称赞那个人很有傻劲，然后不放弃这样子。就在公开说真的要骂他，对，在公开说这个人八嘎，其实反而是一种，然后又有一种我跟他感情很好，哦，对，我很疼爱他，通常是对后辈在讲嘛，对，对啊，所以因为你看，如果用中文说，那个人真的超笨啊。攻击力很强，欸，可是没有日文的笨有分很多不同，它有正跟反的意思。八嘎其实比较大部分的八嘎没有，然后还有以前很常说的就是 ski 也可以用八嘎说，东爱是看紧了八嘎，对，这个很经典。然后我男朋友时常用 Pongo 字跟 Hey Boy，哦，因为我都衣服常穿反，就是前面后面真的很蓬勃正面，然后我就说，哎，我今天就是到了公司才会发现我衣服穿反了，然后他就说蓬勃正面哦，就是跟刚才的八嘎有异曲同工之妙，因为我们的关系很近，所以我才可以亏你。好，然后还有常常就是把嘎哈啊吼哈，对，日本人常常就是说，因为关东人会在骂呆瓜的时候用八嘎，八嘎哪喏，对，然后关西是啊吼。哎，茄子，因为我查了一下，就是好像是来自于鸡鸡小，小鸡鸡，因为它长得很像，对对对，它，哦，好衰哦，它还因为它的长相哦，对，所以就是有点笨手笨脚，然后小根筋，不机灵啦，对，皮卡皮卡那里之类的，对。所以茄子真的有点可怜，欸，对，然后我跟他是就是笨茄子，对，就是痴呆茄子，痴呆茄子，对。还有刚才那个多德卡布甲，多德卡布甲，多德卡布甲是长在河堤上的南瓜，有没有很可爱？好可爱，啊，而且他们河堤写土手，对，就是土的手，其实也比较熟，好吗？而且我查的时候是因为你们以前河堤都会种南瓜，哎，好好笑，就是偷那个南瓜，现在已经没了吧，就是到处都有，你就是一个平凡的菠萝人，反正也是呆啦，也是到处都有南瓜无用的，对对对，反正日本的牙塞还蛮衰的，嗯，可是你看呆瓜也是瓜啊，无敌哦，对耶，怎么大家都爱用植物，植物好衰哦。其实也有外国人就提出，就是说不要以为日本人这么的有礼貌，其实 他所有的骂人词都很人身攻击。对啊，前几天就因为这个题目，然后我就问伊藤说，欸，你如果真的很生气的时候你会骂那个人什么，然后他就说了一句 hug it， 可是你怎么知道他有 hug it， 他搞到没有，他说哦，好像也是不是不管，对，对他来说，他也就是一个比较强烈的词，对对对，他也有诅咒意味在啊，对对啊，对啊，而且像吉吉爸爸也是，因为像老黄灯老师说。有点可爱，对，有点可爱，没有死老头吗？对啊，死老头或死老太婆，对对，可是不太中文不太因为中文的儒教思想比较强一点，我们不太会用那个老这个字去骂别人，可是日本这个吉吉爸爸真的是很常出现，就比如说老人惹了一些事，然后像一定就会有人可能 comment 都留言，就会说吉吉怎么样怎么样，对对，什么骨头吉吉之类的，对，很强烈。那我觉得他们，因为他们那个表里太不一了，就是 tatemai 叫见钱，就是所谓的表面。跟那个 honne 本音就是真心话，就日本人基本上是不会讲 honne 的，就是可能酒过三巡，要到第三间
左右才开始讲一些比较婚内的话。嗯嗯，对，而且以前不是还说啊，接下来是什么勒锅，就是无理讲、哦。对，可是其实根本也没有婚内。对。一直嘛得他怎么婚内讲的？婚内他才不会跟你说我现在要跟你讲。对对对对对，就是你还是要抓那个，他现在讲的是场面话，对，还是婚内？就久了之后其实是分得出来。对，然后场面话很好分啊，因为都一样。好分。刚得吗？是呢，对对对。看我可爱呢。没错，基本上都是场面话。对，类似这样。他可能根本就没有在看。他们也不会，比如说。像外国人一发就比如撞到地撞到那个门板啊、嗯、就会 ouch fuck 啊、之类的，可是他们也不会，他们就是很痛而已。对、欸、对，真的是撞到就会马上拉一下靠子，对，这样很爽啊。就是你那个情绪是一定要马上发出来，你才不会激嘛，可他们就是没有那个出口。不辣咖就是啊，另外就是他们没有，年轻人都会在 Twitter 有公开不辣啊，不是没有跟大家说，是他說语气就很喜欢吃电脑的啊，吃电脑是拉洛嘎的嘎，就是全部是那个黑之给，然后就是很那个很凶烈很凶，然后平常那种干干净净，然后很就觉得还是有点不太习惯。对，像我们就是都差不多，一直都差不多。我们对啊，就是比较一些直爽。他们很喜欢写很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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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 email。我第一次遇到这么冲击的文化冲击是我的指导教授。那你如果真的这样的话，我就以后再也不把你看论文了。放狠话，然后我就想说，哈，不行，不能不把我看了，我就这样看那个，我就哭了。刚才我们说的那些攻击，那些 email 其实攻击性都还蛮强的、嗯，但是我们现在要分享的这个 email 其实没有很多的攻击性，可是会让对方觉得很惶恐。嗯嗯嗯。